嗨，各位车友，大家好，我是李涵老师。各位啊，一直想要我讲啊，就是大鲁阁的电动卡丁车，现在我们不就去了吗？很精彩哦，我个人也觉得非常的好玩，好吗？啊，我们一起来看这一部影片啊，有两部哦。第一部是我就是安全帽上的镜头，然后第二部是就是我一个好朋友啊，Jimmy 他车上的镜头。OK，因为我想说我自己一个人去跑，稍微有点无聊嘛，对吧？好，我就找了两三个朋友，好，我们总共4个人，好，下去追逐一下，超好玩的哦！注意看哦，来哦，开始，来，来，你看这个，我一开始戴安全帽啊，好，现在是反过来的，起来了。好，这个是 Ryan，有没有？这个是 Jimmy 啊，中间那个是 Ryan 的朋友，哦，就我们三个人，好，就我们三个人，讲好，等一下要 rolling，好，rolling，OK，好，rolling，这时候就不开玩笑啦，OK，啊，rolling 的排位好像是我第一，Ryan 那个朋友第二，然后 Ryan 第三，然后 Jimmy 第四，好，好像是这样，啊，我们排这样的原因是因为我们第一场练习的时候。好，我是最慢的，OK，好，我是最慢的，但是我是浪的啦，OK，你们应该也知道吧？我最慢，所以我就头牌起跑，好，我就第一位倒序发车嘛，这样比较好玩嘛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哦，啊，等到真正比赛的时候就不能开玩笑啦，知道意思吗？哈，我让你看看什么叫做必胜的电动车方程式，OK，好，必胜方程式，OK，好好看哦，今天看这一部影片赚到。不管谁再厉害，这样开必胜。来，Go。好，我也上车了。电动车真的还蛮好玩的，它真的蛮特别的哦，真的是蛮特别。啊，建议各位车友啊，如果以后有影片呢、啊、要我看的话，你可以把它架在我像我这个位置，然后下巴这个位置，我就可以看到方向盘，看到刹车，看到油门，OK。然后看影片是蛮重要的啦，好像我很多会员朋友，或者是上我线上课程的朋友，他们都是加入会员以后就看我的会员影片，或者加入线上课程以后就看我线上课程的影片这样学习嘛。但是我讲这真的远远不够，好，因为那个只是第一步而已，第二步要干嘛？你要照我的方式去做嘛，然后要录影片给我看嘛，要回馈嘛，是不是？哦，要回馈，然后我才能更指点你嘛。那教学就是这样嘛。好，有一来一往，一来一往，一来一往，那层次才会堆叠嘛，技术才会堆叠。OK，好，所以如果有加入会员朋友或者是线上课程的，记得就尽量录影片来给老师看，你一定会获得很多，我跟你保证，好吗？OK，这样。好，因为 Jimmy 说他会趴车啊，哦，那因为那个镜头好像。好像也只能架那个位置，也不知道架哪里了。OK，好了，下次我再想办法架高一点，然后取更好的影片给各位车友看。所以你看哦，现在是我车上的影片，我讲解我车上的影片。好，等一下，好，我就讲解 Jimmy 车上的影片，很有趣哦。啊，你看他就让我过，因为我就说我第一嘛，对不对？是吧？哦，然后前面那个应该是 Ryan。应该是 Ryan，Ryan 还在磨轮胎。你看，大家要 rolling 了，你看就没人在那个了，有没有？是不是啊？认真的，认真的啊！喜欢赛车的人都很喜欢拼个胜负的。OK，好，我现在过去，好 rolling 了，来，放慢了，开始等，开始左右看，好，放慢，放慢，rolling，放慢，放慢。好，来，差不多了，好，等数了，好，开始，差不多，现在开始。好，你看哦，这个电动车很特别的是啊，你看我出弯都贴着内线走，你就贴着内线走，有没有？好，尽量贴着内线走，然后这个一样，过这个弯也是，这个他们称为微笑弯，好，也都贴着内线走，有没有？贴着里面走。然后过这个法夹弯一样贴着里面走，然后直接插去下一个法夹，有没有？贴着里面走，哎，对，你看我这样都还走太竞技车路线，哎，对，贴出来就贴出来，对，
都贴着内线走，都是一直内内内啊，内稍微中间而已啦。好，内有没有啊？内啊内，一直内有没有？你看我旁边几乎不给人留路的啦，有没有？然后一直回头看干嘛？因为这个是出租车啊，哈，那位置很重要哎，是吧？好啊，但是因为这个车速很慢，所以可以一直回头啊，哦。但是如果是竞技车，应该是没办法哦，那头会扭到，OK，而且速度太快，很容易错过刹车点，OK。那因为我知道这个就是大家都在肉搏了啊，哦，OK。你看内有没有一号弯，内二号弯有没有？好，这三号的假弯，四号有没有？好，都一直内，有没有？你看我一直在看，然后微笑弯内有没有？出了以后继续内有没有？是不是内到倒数第二个发夹，出去以后直接攻下一个发夹，有没有？直过去啊，有没有？好啊，出去以后放到这外，也就是一直走下一个一号弯的内侧了啊。OK，就是一直内，就是一直内，好，不管就是一直内。你知道为什么要一直内吗？因为这是个是电动车。电动车它必须有最大推力的时候，一定是在方向盘是正的时候，所以我们就尽快让方向盘是正的，然后尽量走直线加速，越短程越好，所以转弯的时间越少越好。所以你看，就稍微转一下，最好是可以就是走这种 V 字形，V 字形。像我走的都还不够极致，因为我才当天才开嘛，这是第二次啊，当天才开而已。就是后来我研究出来，它走 V 字形啊，其实你走向一般汽油车啊。好，油车这样画圆弧都是不对的，因为它只要在画圆弧，你方向盘都是拉着，你方向盘都是拉着，它的电动车的输出不会给你最大的力道，这样了解吗？OK，你必须把它放直，你就会发现它有一股推力，它就把你推出去，好吗？OK，好，所以你看，我们就赶快放直，来，你看攻下一个弯，赶快转好，好，放直，赶快放直。其实我这稍微编的都不太对啦，好，不好意思，开的不好，请各位见谅啊。然后一直内有没有？一直内好，一直内，这就是电动车特别的地方，因为你要尽量减少转弯，所以让转弯的路径越少越好，时间越短越好，所以你就会走在最里面，知道意思吗？哦，就是只要可以的话，就开始走最里面，然后就减短路径嘛，然后不要走外面，好，然后让它在直线的时候一直有推力，这样子，好，这个就是开电动车的技巧。开电动车的诀窍，好吗？那这个真的很好玩啊！那一天我们10点半开始玩，玩到12点半，好，玩得不亦乐乎，好吗？那一样，这个车尽量也不要去骑路沿石啊，因为去敲到我都有试，你去敲到啊，它都是速度都会变慢的，啊，它速度都会变慢，所以你尽量都让它在平面上走，它在平的时候，方向盘放正的时候，它的推力是最大的。OK，而且你要马上让它到达最大的推力，你的速度才会最快。虽然它到达一个推力以后，它会停住，它的加速是这样。当你在平面上，它就啾上去，然后之后就平了。OK，就啾上去，就平了。哎，就这样。好，它的速度感很像是这样，啾平了。好，懂吗？OK，好，所以你要，然后你看我现在练习趴一下车，我刚刚是不是趴一下车？没有，好，因为它是这样，速度上去啾平，这是它电动车的特性。啊、哦，所以有时候开车，我们就是要了解它的特性，然后再来就是这个电动车，它的刹车要很轻，几乎就一点点就好。如果你要就一点点就好，轻轻摸，顺顺摸，柔柔摸，可以吗？哎、啊，油门我是没什么意见呐、啊，你是不用控制的，像我这么细腻啊。哦，好啦好啦，开玩笑的，就是但是刹车很重要啊、哦，因为你这个刹车就是它后面有两个卡钳，所以你一踩它很容易就是一下锁死。那一下锁死，你方向盘又不是正的时候，它车子就不会直推，它就变成你有点方向盘，你又踩到锁死，它直接转，它直接帮你打转180度，懂吗？所以这个刹车要踩得轻，然后再来就是电动车啊，基本上你只要放就是油门，电动的电门，它其实基本上就有一个，我觉得已经算蛮大的减速力道了。OK，好，就蛮大的减速力道了。好，这样了解吗？它跟油车不太一样，油车你可能放掉，它可能那个时速在减缓的速度还没这么快，但是你这个油门放掉，它其实基本上就有点，就感觉有点会这样，好，人会有点会
会这样，虽然没有到刹车这么明显啦、啊、OK、哦、所以这就是它的特性、哦、它的特性。等一下你看 Jimmy 啊、哦、开啊，他开这个油车开的更极致一点，等一下你看他，他走得更 V、哦、所以他的秒数更漂亮一点点， OK。那是因为他之前有开过好不好，我之前没开过好不好、哦、好吗 ?OK, 不然齁、哦、好朋友啦，我约他出来他就来，很好笑。我约他出来他太太还不让他出来是吧，还怀疑李老师会带他去哪里。李老师欸，对不对，跟老师出来这么安全是不是，哎呀我们对不对，这是夜晚的好去处好吗，晚上睡不着就去飙车，爽，就只有爽而已，好吗 ？OK。所以你看，我就一直看，为什么我一直看？就是一直在防守没、哦、但是因为他们后面缠斗啊，好像就是拉开了一段，然后后来我有稍微放慢一点，让他们就是让后来缠斗胜出的人上来，你看看有没有？是不是出来了？就是好像 Jimmy 来了。Jimmy 好像最后缠斗胜出，等一下我告诉你他怎么胜出的，超好笑的。好啊，你看他现在就贴着啦，现在超紧张的，现在几乎都是 bumper 贴 bumper, 他就 bumper 贴 bumper 这样贴着，有没有很紧张，超紧张，所以现在都要防守，他现在就是贴在我后面，所以你就要走得很内，一点缝隙都不能给他，这就是我讲的必胜方程式好吗，走内线必胜。你有没有发现我刚方向盘扯一下，你知道他干嘛吗，等一下你从他车载镜头就知道，这最后两个弯啊，你看过方格旗，他要趁我在进弯的时候推我，哼，还好我经验老道，我那时候方向盘握超紧的，因为我知道他要动手一定会在那几个弯动手，就是那时候方向盘握超紧，不要被推动，知道意思吗、哦、OK, 这个经验技巧也传授给你们哦，内内内，方向盘握紧，必胜方程式好吗 ？OK, 赢定了，不用讲，是吧 ？OK, 好啦，现在就回去啦啊、哦！真的还蛮有趣的，这电车真的蛮好玩的、哦、真的蛮好玩的，它真的给我一个很不一样的体验呐、啊哦，真的非常不一样的体验、哦。各位如果有兴趣啊，也可以。去看看呢、啊，有没有看后面就是吉米，有没有？是不是？好、哦，然后你看 Ryan 有没有？啊 ，Ryan 的朋友是吧？好，我现在就把他摄影机关起来啦，有没有？是吧？好啦，那我们来看一下什么？吉米车上的镜头好吗 ？OK, 来了，来，我来放一下，来，吉米车上的镜头。你看我一直在看、哦、我的眼神还蛮帅的，有没有？哇，好坚毅的眼神哦，真是帅气、哦、也拍到 Ryan 是吧，诶，我们三个都戴白的安全帽，诶，果然是不是好朋友心有灵犀，有没有？有点恶心、嗯、不过真的也要感谢 Ryan 啊，那一天是 Ryan 问我说，诶，李老师，我等一下要去开电动卡丁车，你要来吗？他就约我，然后我就想说，诶，刚好车友请我去拍，我想说啊，择日不如撞日哦，我就打电话问南哥，那南哥就讲说，哦，有他们灯光弄好，之前就是在等他们灯光弄好，拍起来会比较漂亮啊。OK, 这样大家才看得到，不然等一下太暗，大家看不到啊，是不是？哦，然后就问南哥，南哥就说可以啊，可以来拍啊 ，OK 啊，灯光已经 OK 了，没问题了啊、哦。然后我就打电话给 Jimmy, 是吧？然后 Jimmy 后来也出来，你看朋友，好朋友，是不是 battle 的好朋友，超好笑。好，来了，你看他就说呢会挡住 Jimmy, 不过没关系，他都有把精彩的影片录下来了，各位好好看，超精彩，超好看，好吗 ？Super 好看，好 ，Super 好看。真的超级好看，这真的是很有趣的一个地方。好啦，准备要出发啦啊！
赛车真的是个很迷人的运动啊，现在看着都可以体会到当下在开车的那种的兴奋跟愉悦的感觉，真的是只有赞的。好，出发，出发，耶，出发！电车真的蛮好玩的，很有趣。好，哎，居民让我过了嘛，对不对？我现在就是第二，有没有？然后 Ryan 的朋友就是第三，然后 Jimmy 就第四，然后等下 Ryan 会让我过了，因为我刚讲我第一嘛，然后 Ryan 朋友第二，然后 Ryan 第三，Jimmy 第四，有没有？然后他们会排好，有没有？好，来来来，开始了，开始，开始稍微对个位了，有没有？好，稍微对个位。来来来来，你看我等他，对不对？并排，好，开始。有吗？居民就讲说可以开始了，他就挥动了。好，我们就开始了，来吧。你看真位有没有？乱在内线，一定要卡住内线嘛，内就赢了。我就跟你讲，内就赢了，有没有？你看多有趣，超有趣。我现在第一，乱第二，乱朋友第三，居民第四。然后你看，不要拉出来，拉出来没用，因为拉出来再回来都拉远了。这就电动车，最后大家的速度都是。几乎都是一样，因为它上去以后速度会停住，可以吗？它没有那种油车，就是你先多人家几百转，然后先推出去的这种，差别，好，应该是这样讲，OK？所以就是走最短路线，然后等前面失误，可以吗？然后插前面缝隙中的缝隙，OK？像我这种不留缝隙的就必胜啦，必胜有没有？你看我在前面，你看。我走多里面必胜，有没有啦？是不是？好，我那时候还有一点紧张，还去外面防守，其实根本不用，你就走最里面就好，根本没办法。你看又拉远，是不是？所以我就讲必胜方程式，有没有？好，那接下来 Jimmy 就在追击 Ryan 啦，他们的缠斗也是很好笑的，是吧？比北港缠斗还来的缠斗，是吧？北港蚕豆是最好吃的，不是北港，北港哦，因为我云林人嘛，对不对？北港哦，蚕豆真的很好吃，要蒜味的，知道意思吗？不要五香的，不要黑胡椒，就蒜味。云林又盛产蒜头，好，不好意思，离题了。来，你看看，他攻击，他攻击了，他攻击了，帅爆哦，超级好玩诶，有没有？好，你看。Ryan 也在内，但是 Ryan 不够内，稍微不够内，但是其实也够了啦。其实我是建议里面不要留大概半台车的距离，因为够凶猛的人，他连那个半台车都会塞进去，你懂吗？OK，我是觉得不要，好，真的，你就贴着内走就好。你看，你贴着内走，无敌啦，无敌啦，是不是？内走，有没有？好，然后 Jimmy 现在就在。攻击 Ryan，那有时候就是这样嘛。如果你今天你在前面的时候啊，其实技巧就是尽量挡住后面的车，不要让他超越。那你后面的车在后面的车，他会攻击他的时候，他们两个就会一起慢掉。你看，你就可以跑掉了，有没有？你看我这样是不是就跑掉了？是吧？哦，所以这就是为什么防守其实也蛮重要的啊。你看现在 Ryan 就走内，你看 Jimmy 也是过不去，有没有？是不是 Ryan 就走内啊？你就算拉出来并排又怎么样？没有用啊。他就走那样，他就继续走那样，你还是没办法。OK，好，Ryan 都在尝试，都在走大圈，其实不用，真的就是内，哎，就这样，这就是油电车跟那个，哎，不是油电车，抱歉，油车跟电车的差别有没有？好，你看，现在 Jimmy 有没有？好，你看哦。这超车是犯规的哦，有没有？你看 Ryan 进去哦，Jimmy 把他这样推开哦，就是他转弯进去，他去推开哦，然后这样过去，这犯规哦，这会被判罚的哦，知道意思吗？哦，这要判罚的哦。OK，我先讲啊、哦、哈、哦、，Jimmy 比较残忍一点啦，对不对？你看是不是？哎呀、超好玩。我下来的时候，他们就跟我讲说：“哦，你可以去看刚刚几分几秒的时候，你看那个什么 Jimmy 是怎么处理 Ryan 的。”好，你看我也看到了，有没有？啊，很有趣。
然后因为我看后面已经稍微被拉开了，我就稍微放慢一点点，然后想说让画面就精彩一点。等一下你就可以看他怎么提的，等一下真的画面很精彩，超精彩。这真的是电车很好玩的地方，真的就感觉，哎，我也不知道怎么讲那个感觉，感觉好像可以开。哎，你看哦，你注意看他这个弯有没有Jimmy 出去这个弯呢、啊，好像就是他走的真的又更 V 一点，然后更 V 一点，速度会快一点。好、哦，这个你要注意看。然后有时候真的绕太大圆弧啊，真的是没效。像我们第一场下都绕很大圆弧，噔噔，没有用的，那是没有用的。所以你看，要回头看，微笑弯，慢慢的。好，Jimmy 来了，Jimmy 来了。好，我走的，你看还是太圆弧，其实应该再 V 一点，好，再 V 一点，因为 V 一点就是你进去刹车出来这样子，OK。然后它的电车就会给你最大的推力，哦，它会给你最大的推力。来了来了来了，快了快了快了，接近了接近了接近了。好，绕个微笑弯，他说这个叫微笑弯，但是我觉得我的方程式必胜，你看到哦，内内内，就算贴紧也过不了，绝对过不了，自己看。因为这没办法，这就是电车它的，这怎么讲？是罩门吗？因为它有避震方程式啊，哦，它有避震方程式的，因为你拉外面，因为它没办法交换线的啊，哦，我觉得这个就是电车它的就是可能 bug 的地方。你看哦，我等一下它贴上来的时候，真的是你只要走得够内线，它真的是过不去的。你看。我只要一直走内，我记得他好像也有尝试要拉大或是干嘛，但是其实是无效的。好，我只要在内线或是挡在他前面，基本上是完全没有机会的，有没有？你就走内内内，完全没机会，有没有？是吧？好，就算可能撞风一点点，好，但是可能就是也是没机会的。你看，你就贴着贴着，好，现在几乎就已经贴着了。好，就已经贴着了。你看它现在拉出来，再进去也是来不及的，有没有？是不是？好，拉出来再进去也是来不及的。好，它想要就是稍微这样是没办法的，而且你会发现拉出来再回来，你看那个距离都会开掉。好，没办法就是贴紧，所以我就说这叫必胜电动方程式，有没有？内到底，你看李老师在前面示范给你看。可以了，我相信大家都做得到了。OK，下次你跟朋友去就抢在第一位发车啊！哎，你看他现在推我，你看你有没有看到？我是不是经验很老道？我就把方向盘抓紧，不要失去你的位置。你看有没有？是不是？我就知道他会动手，是吧？好啦，方哥起飞了，没了，结束了。好，因为刚刚那个他推我的时候就已经是最后一圈了。OK，好，所以真的啊，你看，真的就是内。内内内就是王道，就是王道，好，就是王道。OK，好，希望这个影片呢、啊，可以帮助到各位车友胜利，好吗？OK，好，那就这样了啊！欢迎有任何问题就在影片下方留言啊！啊，老师会一一回复你啊！OK，拜拜。